打架哦，不用再打哦。哦，你既然刚说那个，既然刚说那个，那个，别出嘛，一出。抓高的，抓高的啦！二垒啊，二垒那个太高了。我二垒那个到底快多久？连续2个礼拜。
场那颗有回来吗？那个隔壁场那颗要记得哦，刚刚有打一颗在那边。好。在哪里？球在哪里？等一下跟立伟领，立伟球在里面应该有。我好像很。
好，
弟弟啊，他们好像有在什么发表会上提到，内角就好，不用太靠近，这样内角转变快。进了！球太低要选掉。想要看小一点。现在没电了，但是他刚刚看起来速度变快了，标球跟速球都变快，变快。不要犯废，他幸好被自己分手了，对不对？